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继续咱们的这个成王之路令和番外篇。今天测的这枚骑士表盘呢，怎么说呢，是一位重量级选手。我想大家已经猜到是谁了，没错，就是咱们的哥查德旁边的极狐表盘。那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听一下这个表盘的音效啊。哎，我表盘呢？我也热乎人这个逼，非得让你留在这光给我成功了是吧？2 hours later。OK， 兄弟们，刚才呢，我也是去了一趟极狐的时间线，也是成功的重新把这个极狐表盘给搓出来了。OK， 废话呢也不多说了，直接进入咱们的测评。接下来呢，联动一下腰带。